the witch Rena. I'd heard tell of a tarnished hurtling about atop a spectral steed, and upon looking into the matter, the talk I surmise is of thee. 分析啊，哎呀 ！Hello， 你好，我是子夜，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艾尔登法环》发售已经过了两个月的时光，各位吞噬者们都顺利当上艾尔登之王了吗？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内容是五个法环中非常有意思的模组，有的不仅能对游戏性能做优化，还有能够让玩家每次捡东西都是一次惊喜的特殊玩法，保证你成王后的人生也不再枯燥哦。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第一 ，Elden Ring Reforged， 法环重塑。这个模组是对法环的游戏体验做改善，作者贴心优化了大部分 BOSS 的 AI 模式，视角相机的转动也更加流畅。此外，在伺服点处还可以更改游戏难度，复活已死去的 BOSS， 让喜欢和王交流的玩家也乐此不疲。细节的修正更是洋洋洒洒的34页文件，其中包括异常状态累积、施法速度、翻稳帧数、取消后跳等变更。详细的内容我们就不先一一细讲了，留给各位自行体验吧。安装方法是使用 Mod Engine。第二 ，Swordsmanship 剑术大师。作者针对直剑、大剑、特大剑和武士刀四种武器，分别跟动单持、双持、格挡和翻滚动作。格挡动画替换为举剑向前的准备姿势，格挡时还会发出像《只狼》中打铁一样的音效。翻滚动画则替换为小垫步，看起来是不是更加灵活了呢？这边演示给大家看的是特大剑和武士刀，不得不说，看到这流畅又潇洒的动作，心中还真会燃起一股真剑胜负的欲望。安装方法是使用 Mod Engine。 第三 Item and Pattern Randomizer， 物品及参数随机化。你有没有想过，在与大卢恩持有者的一场激情碰撞后，得到却是什么锻造石，或是在一位小小的格瑞克士兵身上搜出了一把堪称游戏中数一数二难掉落的看门犬大剑？没错，欢迎来到《艾尔登法环：暗黑破坏神 DLC》。在这个世界中，不管是地上捡的、小怪掉的、宝箱开的，甚至是商人卖的，所有你熟知的一切都将不再熟悉。并且因为随机的关系，我们还要善用现有的武器和资源，非常推荐给喜欢新鲜感的朋友哦。安装方法是直接将解压缩后的档案复制进游戏资料夹。第四 ，Elden Reshade HDR 滤镜处理。这个模组是针对影像部分的优化，非常适合喜欢摄影、在游戏中寻找绝景的玩家。作者还附赠许多自定滤镜的选项，透过按键盘上的 Home 键进入滤镜选单， End 键可以关闭滤镜。在步步为营的魂系世界中，也不妨偶尔停下脚步，欣赏一下身边的美景吧。安装方法是直接将解压缩后的档案复制进游戏资料夹。第五，也就是今天的重头戏，Rani and Malan。 看了这个模组，我真愿称作者为无上艾尔登色色之神，满足了世界上成千上万褪色者的心声。法环里最人气的女主角，也是众褪色者口中的老婆，在开启新兴时代后，也终于能放下一切烦闷，悠闲地享受夏日风情。泳装拉尼最让我惊艳的地方是，她完全没有像异形的感觉，整体看上去可以说是相当优雅。不知道装了这个模组后，会有多少人把拉尼永远地留在魔法塔内呢？安装方法是使用 Mod Engine。 另外，作者也同时发布了女武神的版本，由于内容太过激烈，所以有做画面上的处理，有兴趣的朋友再亲自到网站上看完整的版本吧。
那么影片就到此结束咯，我是子夜，感谢你的观看，喜欢我的影片可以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今后会再分享更多不同的内容给大家哦，我们下支影片见，大家拜拜。 I dreamt for so long. My flesh was dull gold and my blood rotted. Corpse after corpse left in my wake. As I awaited his return.Heed my word.